见识过凶杀案现场。1997年，十几年了，心里头像堵了块东西。都是警察，都明白悬案在心里有多沉。13年前的那些案子，我发了。这是97年的。 有一种系列凶杀案，凶手没有什么特别的动机，随机挑选被害人。凶手会不会有别的目的？我不管他什么目的，我只有一个目的，把他抓住。怎么像做梦一样？又回到97年了。 一闭眼，全是当年破案的事。都是顶着一口气，我也等了13年了。现在，但凡有一点点可能，有一点点机会，我就不可能放过。只要不出动，就引他出来。